无论记者这件事情是真的是假的，都跟你我没有关系。不要忘记魏大秦事件的教训。你现在的一言一行，不光关系到你自己，也关系到咱们全家所有人。你这次来上海留7天，对吧？好好在这儿待着，哪儿都不要去。任务一完成，马上回江阴报道。 还有什么需要我帮助的？没有。照顾好自己。 吃点什么？随便点吧，老板，有什么热乎的？有包子。行，来两笼。行，那先坐下啊，马上来。请问你们是电雷学校二期航海科的学员吗？哎，是啊，怎么了？三班有一个叫华珍的学生，他回宿舍了吗？哦，他出去了。他一个人出去的？不是啊，他跟我们班几个人一起坐车出去的。那他有没有遇见什么麻烦？ 回来了，爸，这么晚了，您怎么还不睡啊？青青跟我说，你给他打电话了，昨晚住在朋友家。啊，对，一个老朋友回来了。 女孩子，以后少在别人家留宿。好，我知道了，爸。以后您别这么晚等我了，您应该早点休息。去睡吧。 Thank you.
可妹妹。这水壶还我！什么烂水壶？这爸爸买给我的。你回答我几个问题，我就给你。昨天晚上干嘛去了？今天为什么这么晚回来？是不是那个什么女警训练营的教官要约你了？夏雨生回来了。你一直和他在一起啊？那他有时候为什么没给你写信吗？我没问。那他知道你一直在等他的信吗？我没说。不是姐，这两个月你怎么过来的我都看在眼里，你把自己忙得像个陀螺一样，不就是为了不想那些事情吗？你一直在等他的信，等了两个月，为什么不告诉他呢？他就是回来执行任务的，过几天就回去了。再说了，之前那些事情过去了。你真的能放下吗？给你了，明天还我。算你有点良心，快睡觉。黄秘书，公司需要知道这个记者发现了多少。他上过我们的货船，我们是两天之后才察觉到的。从搜到的照片来看，他已经知道货箱里装的是什么了。还有呢？他躲在船上，很可能也听到了一些交易的内容，但他现在什么都不肯说，所以我们也无法确定。一个记者怎么会发现我们的船？这个人也是救国会委员，他借着写新闻的名义悄悄调查洪记善堂，应该是跟着我去的码头，混上了船，然后再货物已经从船上运到仓库了，还跟以前一样，等你们的另一批货也到了上海，就统一装船运往日本。救国会跟共产党关系匪浅，这件事背后肯定有共产党参与啊。陆军省非常不希望我们之间的生意因为这件事而受到影响。公司当然更不希望，但前提是七祥国货联营公司绝不能曝光。现在这种情况，上海警方、洪记善堂都难辞其咎，所以老板想让我问一下二位，他需要担心七祥国货联营公司走私军需给日本军方这种新闻出现吗？话没说，您知道货箱里装的不是普通茶叶，我能让这批货一路绿灯的运到上海港，又能顺利的离港运往日本，当然能解决好这点小插曲。这么说我们之间没有问题了？只有一个小问题，您的弟弟华珍带走了那个记者太太，现在这个女人不见了，您问过她是怎么回事吗？
我弟弟怎么认识的这个女人，你们也都知道了吧？她就是好心把她带到了造船所的附属医院，仅此而已。至于这个女人怎么出的这个医院，她完全不知道。华珍被孙富锦被司令部调查的事儿，我跟李建先生都听说过。魏代勤说她是共产党。 这也许不至于，但是通共同情共产党呢？否则，这件是跟他没有任何关系，他为什么要卷进来？有没有可能是有人在授意他查这笔生意？七祥国货联营公司卖这些货。 陆军省买这些货，谭副局长却在指责画家，还怀疑我们通共。以画家在党国的地位，在国民政府的地盘上，我想应该没有人有怀疑的资格。谭副局长所说的，只是我们的一些担忧。 只要货能如期送到陆军省手里，那华珍的事就是家事嘛。华秘书，刚才我可能言多了，您不必介意。至于那个记者，我本来是想让他交出底片，所以留他活口。但是现在看来。 他是死活都不会开口的。我给了冯科长最后一个星期，就是到时候他还是不开口，我照样把他解决掉。您是警察，怎么办案是您的事情，但是我弟弟的事情，只能我来解决，谁都不许插手。